是上一回说到啊，在千秋月末是家人离别，时逢枯枝落旧城，却那新兰满长街。战场上还未知瑞雪，听故事在楚霸王乌江又诀别了一场皓月。各位看官不好意思，今日江山又小雪，不能路过的打仗的过来，或者是爱听小王子唱歌的，不要忘记右下角的直播室通知给我点一点，感谢大家。